啊，平常时哦，拢是你来船顶挑战，今仔日换阮落船，我们来看下台湾囡仔的台语有偌厉害。体力的挑战，好；知识的挑战，好，我嘛已经准备好啊！开始，这个物件，到我你食的骨头，甲车头共做伙。我有听到，我刚刚有物件哦，我想要甲你起来。呀，甲你个，讲开啊，朋友顶啊！对，我功课敢若写10块尔，10分钟尔。哦，对，对， 2、3、4、5、6、7。时间到，非常了不起，有人大挑战，大家靠近空大意。现在噶。